有一个医师，他第4期大概剩多久？答案2种，3个月、6个月。啊，标准答案几乎这样。那现在我们在这边我们就要学会不要这样讲啊。我们现在新的不要这样讲，因为老师们都说什么3个月不准啊，病人3个月多1天也不准啊，所以你不要跟他讲3个月或6个月，跟他讲说这边剩几个月。那到这边呢，你就跟他说剩几周。真的到很安宁的程度，你就跟他说剩几天。所以病人的末期估计了哈，就是从数天、数周到数个月。这个数个月多半还是指1年以内的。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没有什么所谓标准答案是3个月、6个月，讲这个哈，在医界里面会被认为是落伍的哦。啊，就是说你今天没有来上课哦，有上课的就是说我们剩几个月。好，但是比较难的在这里。心肺衰竭的病人 ，COPD 第1次被插管到第3次被插管到后面被插管，并不是没有机会拔管。心衰竭第1次被插管到心脏控制不好 ，ejection fraction 剩25%，它还是可以好好的走来走去。所以他每一次的downhill，每一次问这个状况 condition downhill 的时候，他有机会从这个点荡到这里，再回到这里，或者早一点在这里。昨天都没有人认为他会倒下去。到这里倒下来，插管戏剧性的恢复，所以医师在这里有时候在这个点看到，就会跟他说：“哦，状况很不好。”可是病人就恢复了。然后下一次家属会说：“上次有救啊，为什么这个时候你跟我说没救？”可是在这个点有没有可能往下荡到没办法，也是有。啊，所以这个时候真的是经验上告诉我们该讲。啊，可是讲的分寸，或者是讲的这个态度，或者是家属的接受度，都是一个多方向的考量。那它跟癌症最大的不一样是，大家可以看到癌症，它好好的到这里就不行了，它就一次机会。心肺衰竭的病人，或者是其他器官衰竭的病人，多半像这个图，它变不好，它可以恢复到几乎原来的8到9成。第2次它又可以到原来的8到9成。试问在这个时间点往后看。往过去看的啊，他觉得过去都有救，他从来没有想到下一次就在眼前。所以谈心肺衰竭的时候，医师的一些，或者是自己跟这个病人的关系 rapport 建立的很好的时候，你就很难跟他说你将来会遇到这件事情，尤其是跟你跟了很久的病人。那当他发生这个事件到这里的时间，通常是1到2年，通常啊，我们说通常是1到2年。1到2年，他觉得他还可以看得到，他还看到明年小孩结婚，搞不好还可以抱得到孙子，啊，2年嘛啊，所以有时候我们在这个节骨眼上面要怎么去谈，这是另一个艺术。那第3大类的病人，也就是所谓的老年的或者是多重疾病的病人，比较 frailty 的病人，他的身体状况就一直是这样子，方权就是不好，可是他一直活得很好。所谓的活得很好，就是他卧床。只要帮他翻身、拍背、抽痰，他就活得很好。那这种在案里面特别多。每次啊，就是好像讲难听一点，就是9命怪猫啊，他会好了又回来，好了又回来，真的很多。啊，抱歉，我要用这样的名词，可是会有这种感觉，你会觉得就很糟糕了，怎么又救回来？拜医疗所赐，他真的救得回来。可是他的过程就是这样子，起伏并不像这里这么明显，因为他本来的方权就不好。所以到这什么时候是他的末期，就更难界定。啊，所以健康的族群病人，哦，慢性的一群病人，另外一个慢性但是我们心肺衰竭的器官衰竭的病人。好，所以法案我们还是回头来从法条出发啊，法条今年的修法给我们一些空间，而且算是最完善了。89年。突破重重难关，总算把这个条例弄起来。这个条例本来的名字叫做自然死法案，或者是叫做自然死条例，Natural Death Act。但是呢，就有一些立法委员说，这是一个很不吉利的法案，千万不要提到死这个字。所以本来它的原意就叫自然死，就是如果病人怎么了，那他愿意安享天年。就顺其自然吧，就这样，原意就这样子而已。但是因为有诸多的这个立委的这个前辈们啊，立委的这些
大哥们就说这样不行，就改，只好用一个很绕口的，然后看不懂它是什么字眼，叫安宁缓和，但它代表是一种医疗行为。当时界定的就是真正把 DNR 这件事情合法化。换句话说，89年以前你签的任何 DNR 都没有法律的依据，所以病人拒绝任何医疗，他说我要 Brico AAD， 然后不要治疗了。如果有人要找麻烦，没有 DNR， 有了 DNR 在89年这之前没有任何的法条依据。不过我们已经这样行之有年，至少20年有了，就我们所知道的，至少20年有。91年做了一次修正，那比较重要的是100年的时候做了第3次的修正。这一次的修正就是把撤除这件事情放进来，但是呢，半套就是放了一个半套，怎么样半套呢？可以撤除，可是重重难关。如果大家记忆犹新的话，当时要撤除的条件是要开伦理委员会，另外呢，家属全部要到齐。你如果有这个儿女在海外的，通通都要叫回来，签了名才算数。这个是100年做到这样。那大家想一想我都可以叫你不要 CPR 了。我在89年就说你可以不要 CPR， 可是有人就是很不好。我刚刚讲的那个曲线第3类的病人，他从安养院送过来，家属冲来说不要 CPR， 可是医生已经在 CPR， 我可以做一半吗？可不可以做一半？很多过去调查70% 的人曾经做过这件事，停下来。可是法律或者是律师，我去问律师，律师就说一码归一码。什么叫一码归一码？你现在 CPR 就表示你决定要 CPR， 你怎么可以暂停？这就表示是你医疗疏失。律师说，你既然要急救，就表示你的判断就是该急救，你为什么要停下来？所以如果你停下来，理论上就律师的观点，他认为这是违法的。因为律师不懂得生命是这个样的过程。那法界也是普遍，只要那个医师判过这样的条例，其他的律师就跟着第1位医师的判例，所以是这样。所以到100年，我们想尽办法让这个配套措施能够搭配起来，半套。那时候许多前辈我们安宁界的大佬们这些非常的用心，他们找了很多立委，像赵可式老师，他平常这个是，你说他是化外人士也可以他根本不跟你政界，不跟你商界任何人打交道了。他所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把安宁观念教下去、宣导下去。他一生就关心这件事情。但是呢，到这个时候100年的时候，其实从90几年开始，大家认识到这个法条有一些不足的时候，因为法条不足，我刚讲了，大家受到的观念跟教育不一样，做法就会不一样。所以到这里的时候，他就开始不得不跟自己人生的原则低头。我们的邱泰源邱理事长我们的方俊凯方理事长，他们都必须站出来，去跟那些立委搅和，去跟律师搅和在一起，跟记者也要搅和在一起，因为善用媒体变成是现在一个很重要的人力。为什么呢？因为你都可以停止急救了，那我急救到一半可不可以停？应该要可以停不然的话我这个判断怎么会成立呢？可是律师的观念是一码归一码，所以这2件事一定要切开看吗？不行，因为这叫同一个事件。好，那另外一个问题是，这时候我急救了，病人进了 ICU 的状况继续变化，家属在 CPR 结束、插完管子、CVP 打完，看到血还在掉 ，level 肺都旁边一直挂的时候，他说可不可以停了？我不要，我带回家。律师说不行。律师说一码归一码，你前面有急救，你既然这个急救医疗上面，你这件事情就叫同一件事情，但是在医疗上认为，虽然是同一件事情，可是它的状况正在继续变化，所以生物跟法条还是有一定的落差。可是，在102年这一次总算把这件事情完成了，所以这是一个在台湾是一个等于说是一个很长足的进步。也很值得在这里大说特说这里面很重要的角色有赵可式老师，有邱泰源邱理事长，还有我们的立委我们那位我看问他名字，杨小姐那位下半身瘫痪的那个他有拍个广告，现在抱着他上庭。
我忘记他的名字，然后又被录影录下来。对。他呢，你知道他的行动多不方便，他连上个厕所就要到人家，要让人家去带着他去厕所。可是就为了盯着那时候王金平啊，大家立委在第一次协商的时候，为了怕那些其他反对派的立委，在他不在的时候加入任何的意见，他那一天不喝水不吃饭，憋着不去上厕所，就在里面磋商到磋商结束，他才去。你想想看啊、一个这样的，不要说男性啊，他还是女性，女性对自己的body image是多重视的，她可以忍耐到这种程度，就为了这一件事情，啊，所以我觉得今天值得在这边跟大家大说特说的第一件事情是这个法条的修正，把过去我们医疗上面跟法律不能涵盖的这个面向啊，终于有一个桥梁，用这个法条给它建立起来。建立起来之后啊，理论上是希望说大家用的得心应手之后，可以在这个上面，这个法条的上面啊，尽量的发挥大家医疗上的道德良心。好，那这里面下面我会跟大家介绍一些修正的细节，以及执行上面我们要注意的事情。好，所以感谢许多的前辈啊，这20年来真的就做了很多的事情，让我们可以在这里，后顾之忧的去做。所以我们现在该冲，换句话说，配套措施是该喊停我也可以停。以前是我冲我不能停，那到第三次修法，冲到一半，很高条件的才能停。那这一次第4次的真正的修法之后，我现在配套措施很完善，我冲我也可以停。冲了之后我撤除，更有证据告诉这个家属说，你看我做了之后并没有对他有帮助，所以我给他很短的时间试一下，不行我就撤。这是这个法条给大家最大的空间是，如果真的太少时间可以让我们去沟通、去发挥的时候，不是发挥，就是去沟通的时候啊，你没有办法去证明，或家属来势汹汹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的时候，先做了之后，我跟他讲说，你给我一点时间，你真的想拼，我们用一点时间试试看，3天、7天，拼了没效我们可以撤。以前是拼了不能撤，那现在拼了好，我们可以撤。好，所以我们来强调一下立法的原意。第一件立法的原意是尊重所谓的末期病人，前提就是末期。怎么样的末期呢？大家有没有想过怎么样叫末期？就是我们临床上很多医师，他到很后面都还在拼，他会觉得这还不到末期，我的武器还没用完，所以不到末期，或者是他会觉得我还可以用一些药物帮病人的忙，所以这不叫末期。那这里面有一些医师个人的哲学啦，可是我要跟大家强调的不是哲学的问题，一样可以继续治疗，一样可以继续用药物，但是跟末不末期并没有冲突。所谓的末期是指在医学上面不可治愈，这样的严重伤病不可治愈，而且我们认为它短期内有可能进展恶化到死亡，死亡已经属于不可避免者。所以我们应该考虑是我刚刚讲的，你看我们说末期癌症的末期3到6个月，我们过去的观念，那我们现在把它切割成几天、几周到几个月。那我们来想想，这个病人如果在数月内往生，我会不会很意外？如果这样问自己不会意外的话，该要想一想，他是不是应该要有末期的一些介入？所以如果用这些字眼太复杂，想一想他走掉你会意外的话，不会的话，那就是末期。好，那在今年的另外一个进步哈，当然这字眼上的强调，也许大家没有感觉，但是过去只写为减轻末期病人之痛苦，所施予缓解支持的医疗照顾。那现在啊，在现在我们更强调的是生理、心理，甚至灵性上的痛苦，这样的缓和都叫做安宁缓和医疗。也就是说，待会我们会提到一个观念，无效医疗。所谓的无效医疗不是绝对的，它是相对的。如果这个医疗是造成病人的痛苦，即使他并没有所